自从学会这道孜然杏鲍菇，老公再也不用出去撸串了。香辣入味，比吃肉还香。数一下一共几根，这几根都不一定够吃呢。洗干净后撕成 S 型的长条，具体什么是 S 型，自己掌控。再准备半个洋葱切成条，洗干净的青红椒去籽以后切成丝备用。锅里水烧开，加一勺的盐，把处理好的杏鲍菇下锅，焯水三分钟就可以，然后全部捞出来，过一下凉水。泡凉以后用力把水分挤干。锅里放油，油热以后放上切好的蒜末，先把蒜香味炒出来，再下入焯过水的杏鲍菇，把杏鲍菇翻炒一会，炒至表面颜色焦黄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再放入切好的洋葱和青红椒，再加点生抽，适量的盐调味，一点白糖提鲜，多来点孜然粉，能吃辣的可以多来点辣椒粉，熟芝麻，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了。我的妈呀，真的是太香了，简直就是人间美味，强烈推荐家人们来上一盘，吃起来口感特别的劲道，越嚼越香，真的是比吃肉还要过瘾。再配上点冰镇的啤酒或者可乐，绝了，特别简单开胃的一道小菜，喜欢的朋友赶紧试试吧。